那这幅作品呢，真的很不错哦。那主要是我非常的喜欢它的构图，还有它的光影的处理。你很夸张就是你的画，老师每次都夸奖你。哎呦，很厉害嘛！我告诉你，下次就换我了啦。你怎么用 AI 拉出这张图的为什么我没办法做你这样？很夸张我上次在 FB 看到这个社团你们看。这就是大家都会把自己的画 po 在上面，然后回应的人超多的，然后他们都超厉害的。我觉得你也可以放上去，你这张画超屌的啊！我觉得你放上去一定很多人去称赞你，你要不要试试看？算了吧，我不要。你干嘛不放？你不放的话，放我的我也很厉害对不对？你哪有壮壮那么厉害啊？好吧，壮壮你去发啦，我想看你的文放了啦，放了啦，快点啦！对啊，我看上面的人也没有你那么厉害啊。Happy birthday！ 我又来了，当自己家。耶！你看这个蛋糕很漂亮吧？我跟猪猪上去逛街的时候买的耶，觉得很适合你，就买给你了。超贵的。是爱心哦。我没有先打电话给你，可是你都没有接电话，所以我们就直接过来咯。应该没关系吧？你看我带蜡烛。你怎么买生根？30岁吧。人家才20岁。你上次那个贴文怎么样啊？好像很多人去留言我看到很多人我们班认识的，好像还有那个什么很严厉那个老师。我不知道。他有去留言啊，那个。真的假的？对啊，很凶那个哇，很厉害他们都很喜欢你你在那边干嘛？过来吃啊。对啊，你干嘛在那边？你干嘛？蛋糕都坏了，手机怎么办啊？还给他干嘛？你没看他什么态度？好，那刚讲作业的部分呢，记得要缴交。好，那还没有缴交的同学，我们在E-Learn上面已经开好可以缴交的这个区域。那要
写程式的部分。怎么现在才来？上次上课的时候我还特别叮咛准时出席，都已经要下课了，赶快找位置坐好。哎、你真的超厉害的！那个脸书的贴文啊，就是很多人夸奖你耶，看，你看吧，超厉害的吧？谢谢。废话，当然是玫瑰金啊！那这上面不就写了？好啦，我们继续吃饭吧。好啊，想吃什么？我请你们吃饭。真的吗？我饿哎，走。走。